用两三年学会开口说话，用一辈子学习闭上嘴。无事心不空，有事心不乱，大事心不畏，小事心不慢。人生的悲欢离合，酸甜苦辣，皆系于心。心态若安好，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。身在红尘之中，凡事以善为本，有所为，有所不为，心自然日趋平和宁静，如开放的莲花一样自然从容，不为谁开，不为谁落。越来越明白，成年人的世界里，离别是常态，生命是一场厚赐，时间是一场筛选，而那些历经山河却深入心的人，才是一生中最深的绿分。不必为那些越走越远的人频频回头，离去的都是风景，留下的才是人生。不管未来多长，珍惜相聚的每一刻。不管途经多少个春秋，愿我们一本初衷，回归本心。